好，3次多项式，他说 f of 1999、f of 2000、f of 2001跟 f of 2002，告诉我们一些数字，问我们 f of 2003。哇，这个3次多项式怎么做？当然，3次多项式你可以说假设叫做 ax3次方加 bx2次方加 cx 加 d。可是如果你真的这样假设，你把 f of x 叫做 ax3次方加上 bx 平方加上 cx 以及加 d 的时候，如果你把多项式这样假设的时候，第一个就死定了。1999的3次方多少？或者每个都是如此。2000的3次方多少？2001的3次方，2002的3次方，2003的3次方，哇，立刻死定了！千万不要这样做，这样一做，哇，会整死我们自己，对不对？所以怎么办？来，当然，多项式假设法跟余式假设法原则上是一样的，请你至少要会牛顿假设法，好不好？当然，它还有另外一招叫做拉格朗日假设法，可是你至少要先会牛顿假设法。什么牛顿假设法？首先，函数值就是余式，余式函数值，所以这4个一开始的条件，分别我可以知道说，如果 f of x 拿去除以 x 减掉1999的时候，余式会等于1；拿去除以 x 减掉2000的时候，余式会等于9；拿去除以 x 减掉2001的时候，余式等于8；以及拿去除以 x 减掉2002的时候，余式等于5，对不对？根据题目告诉我的函数值4件事情，函数值就是余式，余式是函数值，可以吗？所以 f of x 除以这4个式子，就会得到这4个那个余式的结果，好不好？如果这些都可以的话，那现在题目要干嘛？题目问说 f of 2003，我先不要管题目是什么，我透过这几个式子，你能不能帮我把 f of x 假设出来？刚说过了 ，f of x 原则上3次式喽，可是你不要直接假设 ax3次方等等的式子哦，没办法做，好不好？套不进去，那怎么办？那就尽量跟题目当中套关系吧。我现在是一个3次式，我这里能不能假设出一个3次项？要怎么假设？3次项，这里没有3次项，这里每个都1次项，抓3个来相乘，是不是就是3次项？所以抓哪3个？随便你，我抓前3个就好，好不好 ？x 减掉1999，x 减掉2000，x 减掉2001。3次项系数多少？不晓得，补一个 a 给他。3次项完成了，接下来当然还要2次项。那2次项呢？跟前面套关系，这里有没有2次式？这里有3个1次式啊，抓2个来相乘就是2次，对不对？抓哪2个？随便你，你要抓前2个、后2个，还是前后这2个都可以，我抓前2个就好，好不好？来，我抓前2个 ，x 减掉1999跟 x 减掉2000，然后假设它的2次项系数叫做 b。接下来1次项嘞，一样道理，1次项跟前面套关系吧，2个都1次项，挑哪一个？我挑前面这一个 ，x 减掉1999，假设系数叫做 c， 最后常数项 d， 可以吗？牛顿假设法，好不好？牛顿假设法，所以 a 倍的 x 减掉1999，2000，2001；b 倍的 x 减1999，2000；c 倍的 x 减1999跟 d， 这样结果。那现在把条件一个一个重新带回去。题目说 f of 1999等于1，我就把1999带去，1999减掉1999等于0，是不是让 d 留下来 ？d 值就是1，搞定一个了，可以吗？第二个，他要说 f of 2000等于9，把2000带进去等于0，2000带进去等于0，2000带进去剩下1倍的 c 加上 d， 所以说 cd 相加等于1，cd 相加等于1，那 c 值跟 d 值刚知道啊，就是1，c 值就完成了，对不对 ？cd 相加等于1，d 等于1的话 ，cd 相加等于9的话 ，d 等于1，那 c 就是8了。来，那所以说 cd 都完成了，完成2个数字之后，那接下来那当然再往下带，换代入2001。题目告诉我们 f 2001等于8，2001带进去，2001减2001等于0，2001减掉1999跟2000，依序是2跟1，21得2得到2倍的 b，2倍的 c， 一个 d，2倍的 b，2倍的 c， 一个 d， 相加等于多少？等于函数值是8，对不对？那 c 跟 d 刚是不是算出来了 ？c 跟 d 分别是8跟1，c 是8 ，d 是1，所以826加1等于17，17搬右边，剩下负9，2b等于负9，b 等于负9/2，又完成一个了，可以吗？
目前 D 值完成了 ，C 值完成了 ，B 值也完成了，剩最后一个 A 值，我还有没有条件？有啊，还有 F2002.5，所以再把2002带进去，2002依序带进去得到321相乘6倍的 A，32相乘6倍的 B，3倍的 C 以及 D 相加，6A、6B， 然后 C、3C 跟 D 相加，这个叫做5。所以我刚刚数带进去 ，D 等于1带进去 ，C 等于8，8324带进去。B 等于-2/9，-2/9乘以6的结果等于-27，所以-27加24等于-3，-3加1等于-2，-2搬右边剩下7，6A 等于7，A 等于7/6，这也完成了，可以吗？所以 A、B、C、D 都完成了，多项式 f(x)，A 值带回去7/6倍的 L 减199920002001，然后再来 B 带回去-2/9倍的 L 减19992000。C 带回去 ，C 也就是8倍的 L 减1999，最后加上 D 值，也就是1这个数字，好不好？那所以我多项式 f(x) 算出来了。题目问什么？题目问 f(2003)，最后再带一次，你会发现这个题目就是一直在带入数字而已。2003带回去，2003减掉1999，2000、2001依序剩下432，2003减掉1999，2000依序剩下43。2003扣掉1999剩下4，而最后一个加1，全部乘开，全部加在一起等于7，所以最后请你选择是7，第4个选项，答案等于7，可以吗？